苏联冷战时期最牛批的两大杀器，其一是大意外沙皇炸弹，这是高清修复1961年沙皇炸弹爆炸的瞬间。其爆炸威力是日本核弹的几千倍，其二便是台风级弹道导弹核潜艇，也是目前为止世界上人类建造最大的潜艇，有650英尺长，排水量32000吨，跟二次大战的航空母舰相等。其射程达到8300公里，可以打击到与它同处一个半球的任何一个目标。如果这样一个战争大杀器， 当年落到美国人手中会是什么后果？这艘价值数十亿美元的苏联新型台风级核潜艇，为了纪念1917年10月革命，取名为“红十月号”。它使用履带驱动，磁性压水式推进器，它就像水中的喷射引擎，靠向后的反冲推进，因为没有运动部件，所以非常的安静，可以做到悄无声息的靠近敌方目标，无视大西洋的警戒网，能神不知鬼不觉的向华盛顿和纽约发射200枚导弹。这个满脸胡子的艇长名叫雷米斯。 他是苏联公认最优秀的潜艇指挥官，苏联人叫他维尔纽斯勒里，应该就是很牛逼的意思。大部分舰长都是由他一手训练，前不久，他的老婆意外去世，却因苏联体制的包庇，没有惩罚相关人员。40年来一直现身航海事业的雷米斯心灰意冷，杀了一起随行的政治委员，拿走他的导弹钥匙和几个部下协商后，决定驾驶这艘红色十月号潜艇，假借前往北大西洋参加演习的幌，发动政变向美国投诚。 雷米斯艇长驾船命令声称潜艇要穿越美军防御网，在美国海岸进行导弹试射演习。不知情的船员全体欢呼，高唱战歌。尾随其后的洛杉矶级攻击潜艇达拉斯号声带上的信号消失，听到的只是歌声。另一边，苏联舰队指挥部内，雷米斯写给好友的信件被帕多林将军打开，得知雷米斯叛逃的消息，大为震惊。随即派出所有舰队全力追捕红色十月号，一旦发现就将其击沉。 波利尼湾列宁格勒和地中海出动舰只，58艘苏军核潜艇驶向大西洋。下午时分，卫星发现波利尼湾的战舰发出热闹，表明基洛夫级、明斯克级和其他20艘巡洋舰和驱逐舰即将出海。苏联海面舰队大举出动，让美方也陷入了一片紧张。这是想挑战北约的节奏吗？中情局捷克向美军高层提出，雷米斯可能叛变，向美国投诚的猜想。为了保证美国本土的安全， 美军也派出了大量战舰、搜寻红色十月，指挥是声呐报告。这是苏联台风级潜艇首次被记录。面对这样携带260颗核弹头的庞然大物，一旦有点激情的火花被点燃，就会引起第三次世界大战。这艘新型的苏联核潜艇正在叛逃美国。 未能将其拦截斩杀，苏军出动了58艘核潜艇、20艘巡洋舰和驱逐舰，而美军出动航母舰队开始搜寻，一个要杀，一个要救。一场紧张激烈的角逐赛正式拉开序幕。第三次世界大战一触即发，苏联核潜艇“红色十月号”采用的是磁性压水式推进器，潜艇自带的声呐根本就发现不了它，声音听起来就像是鲸鱼游动。美国达拉斯号潜艇的声呐源记录一段声音，用电脑过滤声带10倍加速后。 这一定是人为的声音，这些声音发出的点串联起来，惊奇地发现这就是红色十号的航海路线，目标就是冰岛海岸。就在他们猜测的时候，红色十月号已经穿过了托尔双峰，苏联掌握了海底悬崖的地势，有红航线一号辅助，再加上有着极其丰富经验的雷米斯舰长临阵指，要穿过沟壑纵横、错综复杂的雷克雅内斯海底，并非难事。潜艇内船员经过精密计算，体积庞大的台风级核潜艇通过海底弯道的时间。 雷米斯舰长凭借丰富的指挥经验，命令船员提高航速，计算距离和时间，接近首个弯口需要25秒。未能尽快躲过苏联舰队的追捕，艇长下令加速至26节全速前进。就在潜艇经过海底断崖准备右转时，潜艇发出一声巨响，像是挺身撞击了岩石的声音。经过副舰长检查， 发现是磁流体推进系统的履带损坏，迫不得已，雷米斯舰长命令潜艇时速改为20节启动螺旋桨航行，这也就意味着红色十月号很容易发出声音，容易被敌方侦察到。果不其然，还没有行驶多远，就在冰岛以南的方位，被附近行驶的苏联反核潜艇战机侦察到了。红色十月号的声呐发现低空有一架多引擎螺旋桨飞机。 然而，出逃的潜艇还有4分10秒才能进入海湾段，现在要下潜已经太迟了，唯有应战。
Countermeasures. Prepare to launch a full spread. Aye, sir. Weapon is away. High speed screw. Torpedo in the water. Stand by. Torpedo is active. 投入海中的鱼雷锁定了红色十月号，眼看鱼雷飞扑而来，雷米斯下令投下反鱼雷装置，装备投下后却没能干扰鱼雷，再次锁定目标。这时距离山丘拐弯处还有30秒，距离鱼雷命中时间还有35秒，舰长下令潜艇超速前进，必须在鱼雷命中前快速进入到海王断层。在海王断层里没有过多的机动空间，要想甩掉这颗大麻烦，必须引导鱼雷撞击礁石。潜艇逐渐偏离航道，可转弯时间也由1秒延迟到15秒。艇内的船员心都提到了嗓子眼，他们不知道这位经验丰富的舰长是否可信。Sound collision. Sound collision. Captain, we're out of the way. You're relieved. 雷米斯全神贯注的心算。Right full rudder. Reverse starboard engine. Right full rudder. All back starboard shaft. Torpedo impacts.12 seconds, 10, 9, 8, 7, 6, 5, 4, 3, 2, 1. 一声巨响，海底发生了巨大的爆炸，潜艇这才暂时摆脱了危机。逃脱后的红色十月号让苏联军方恼羞成怒，苏联大使找到华盛顿的白宫负责人，告知美方红色十月号已经叛变，雷米斯要向美国发射导弹。显然美苏之间的核战已经开始，这是苏军想借美军之手铲除红色十月号，达到借刀杀人的目的。刚从死里逃生的红色十月号艇员个个惊魂未定，一定要在苏军找到叛逃的红色十月号之前有所行动。美军出动企业号航母全面搜寻，曾断定雷米斯会向美国投诚的中情局探员即可，正火速赶往发现红色十月号轨迹的美方潜艇上。与此同时，为了让潜艇内部不知情的船员名正言顺地撤离红色十月号，雷米斯示意机械工程师制造核辐射泄漏的影响，轮机舱严重污染，辐射继续扩散，全体船员陷入恐慌。雷米斯舰长下令潜艇上浮到潜望深度，这是一级辐射泄漏，必须将所有人员疏散到甲板上透气。就在众人慌忙打开救生橡皮艇时，一艘美国佩里级驱逐舰出现在众人的视线中。对方信号灯示意让红十月号停止航行，如果尝试下潜就会发射炮弹。雷米斯舰长配合着他们演完这场戏，他命令船员们乘坐救生艇逃生，自己将率领指挥官下潜与其决一死战。医生还能为有这样的艇长感到自豪。不知情的几名美国士兵看到下潜的潜艇按下按钮发射了一颗鱼雷，好在得到通知的美军高官及时按下引爆按，才避免了大祸的酿成。一直紧随其后的达拉斯号潜艇舰长和中情局人员杰克驾驶着救生潜艇登上了红色十月号，双方就投诚问题展开交接。My officers and I request asylum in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It's a pleasure, sir. Bart Mancuso, USS Dallas. 一颗鱼雷呼啸而过，声呐发现这是苏联雅夫级潜艇发射的鱼雷，雷米斯舰长立即命令潜艇内仅剩的人进入战斗状态。达拉斯号的艇长并没有离开，而是选择加入了战斗。海面上的艇员还以为他们的艇长要和美军开战，大呼万岁。雷米斯舰长命令不懂操作潜艇的杰克旋钮向右扭死，满速前进，武器系统准备应战。Bearing 315. Make range 7,000 yards. Steer right. 315. That's heading into torpedo. 达拉斯号潜艇的舰长对雷米斯舰长这种极为冒险的举动表示不理解。你想死也不能拉着我们一起做垫背啊！陷入两难的杰克选择相信雷米斯舰长出色的举动，将潜艇转至鱼雷的方向全速驶去。鱼雷的距离越来越近，所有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飞速而来的鱼雷击中了迎面而来的潜艇。出乎意料的是，来势汹汹的鱼雷被撞个粉碎。果然是嘴上有毛，办事很牢。雷米斯早已预料到，鱼雷的射程缩短，来不及引爆。但是雅夫级潜艇没有善罢甘休，解除武器安全性，再一次发射了一枚鱼雷。达拉斯号潜艇横插在两艘潜艇掩护红色十月号，吸引鱼雷向自己的方向奔去。
$1,000 in acquisition, range 500 yards in cloaking. You've done it, Mr. Thompson. To Christ, this works. All right, Chief, put us on the roof.就在鱼雷即将击中达拉斯号潜艇的瞬间，达拉斯号发射反鱼雷，紧急上浮跃出水面。受到干扰的鱼雷重新寻找目标，向红色十月号冲去。达拉斯号舰长命令红色十月号向亚夫级潜艇驶去，在亚夫级潜艇面前避开鱼雷攻击。疾驰而来的鱼雷绕了一大圈，最终击中了发射它的亚夫级潜艇。两国艇长的合作成功干掉了苏联潜艇，整个海面浪花四起。看到此景，逃生的红色十月号的船员以为自己的艇长命了，纷纷脱帽默哀。但是他们不知道的是，雷密斯和杰克一行人正驾驶着红色十月号行驶在美国内河。对于这样一部电影，大家有什么看法？我是大海观影，下期再见。